开吧。喂，你好。阿姨没事。啊，这个不需要啊。啊，谢谢。2块钱回去把那视频共享一下。这个把我哦，那儿的是不是想，视频。是不是需要归位一下，然后再往这边拎一下，是吧？啊？是归位一下，再往那边拎一下，它再回去的。啊，我一说这中间那个按钮。它中间是停的。哦，停到中间了啊。嗯。然后给拍一下。它中间是停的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。您是？我们那个到了，但是我们现在在等机场。这样子。你要那个有变压器都看不到，我需要举一下啊，我就想看到那个线。就别催你。不是。你看，现在是这样，温度高于设定温度以后，机器是不能工作的。所以说你要等啊等啊。내려갈 그 시간이 너무 기다리죠. 온도 내려가는데 시간이 길다고. 3.4。他说没关系，慢慢等吧。